Hello，大家好，我的老观众基本上都知道，我在移民澳洲以前是在中国一家知名的移民公司做移民顾问，一直专注于澳洲移民，所以我的频道经常会分享一些关于移民澳洲的干货，包括我的专栏也有澳洲大部分移民签证的介绍。除了今天要讲的视频内容，后面我再和大家回顾一下我做自媒体以来很多的和移民相关的重要内容，就是大家所说的干货。记得一定要看到最后。顺便讲一下澳洲最新的消息，因为莫里森政府发布了针对澳洲商业投资移民签证的修改，为了更好的促进澳洲的经济，去年澳洲通过了商业投资签证，获得了13亿澳币的投资，对于澳洲因为疫情的经济复苏起到了至关重要的作用。所以2020年到2021年的财年，澳洲就把投资签证的名额增加了将近1倍，由6862个增加到了13500个。这一次发布的改革重点主要是针对投资移民签证，从2021年的7月1号开始实施。澳洲的财政年是跨年制的，从每年的7月1号到下一年的6月底。简单来解释，就是澳洲的各种政策的实施和企业的财政结算，包括我们个人的报税，都是按照这个时间来计算。大家明白了吗？这次改革的重点就是把以前的9个投资移民的签证缩减到了4种签证。当然，不管哪类投资移民签证，对于中国人的影响都是最大的，因为多年来澳洲的投资移民签证80%都是被中国人拿走了。可以说，中国人移民澳洲获批最多的不是技术移民，也不是配偶移民，而是投资移民。各种投资移民签证的具体要求我就不在这里讲了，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我以前发布的视频。我就只讲一下具体提高了哪些门槛第一个就是现在澳洲唯一一个可以一步到位先拿到澳洲的 PR， 我们所说的永久居留权的签证的132签证，明年7月就取消了第二个就是澳洲门槛最低、申请人最多的投资移民 188A 的签证，现在从个人资产的80万澳币提高到了125万澳币。第三个是申请签证前对你公司营业额的要求从50万提高到了75万今天我就只讲重点，其他一些细节我就不多讲了。还有其他一些投资签证的细节以后也会公布，有什么具体问题可以给我留言。如果正在考虑移民澳洲的朋友得抓紧时间了，移民这个事一直都遵循一个规律，各个国家的移民要求和门槛只会越来越高，时间不等人，移民要趁早。今天的重点就是给大家回顾一下做自媒体1年以来所有和移民相关的干货视频，希望对大家有帮助。第一个就是这是我去年做自媒体的第一个视频，讲的就是我为什么移民澳洲没有准备，没有经验，连剪辑视频当时都不会，对着冰冷的镜头非常紧张的拍完了第一个视频，但都是我的真心话，就看完了大家也别喷我第二个就是如果你还在疑惑到底应该移民去哪个国家，可以去看我这一期视频，叫如何选择移民的国家。第三个是如果你还没有明确的移民国家，可以去看这期视频，传统移民国家的优劣势对比。第四个，如果你对澳洲动心了，那么就去看这一期移民澳洲的6种方式。第五个是如果你只是动心还没有下定决心，那么就去看这2个视频，一个是移民澳洲的10个理由和离开澳洲的10个理由第六，如果你没有一技之长，担心来澳洲如何养家糊口，可以去看我这一期视频，我在澳洲的工作经历和收入。第七个，如果你想了解澳洲的生活成本，可以去看这一期视频，澳洲家庭生活成本。第八个，如果你来了澳洲又想去新西兰生活，可以去看这2个视频。第一个是为什么移民澳洲等于移民新西兰，第二个是如何申请新西兰的 PR。第9个，如果你担心发生了疫情而封城，没有了工作和收入，该如何生存，可以去看这期视频，澳洲人如何解决生存的问题。第10个，如果你不知道澳洲哪个城市更适合你，那么请去看这2个视频。第一个是澳洲10大宜居城市的上集和下集，和最适合华人的澳洲8大城市的优缺点分析。第11，如果你担心来了澳洲关于养育孩子的顾虑，那么请去看这一期视频，澳洲妈妈怀孕分娩到儿童成长的6大福利。第12个，如果你想去一个可以躲避战争或者疫情的地方，那么就去看这期视频，世界末日，世界上最安全的地方。第13个，如果你担心移民是否会是一个正确的选择，那么可以参考我这期视频，移民澳洲后悔吗？8方面分析利弊得失。第14，
如果你在考虑未来孩子的教育问题，那么请看我这一期视频澳洲8大名校。第15，如果你在顾虑移民海外是否会变成2等公民，那么可以去参考我这一期视频新移民融入澳洲的5个阶段，什么是主流社会。第16，如果你还在担心澳洲是否会有种族歧视，那么请看我这一期视频澳洲的种族歧视到底有多严重。第17，如果你对澳洲这个国家还不是很了解，那么去看这一期视频澳洲的66个秘密。第18，如果你想了解这个地球上哪些国家是人们最向往生活的，那么去看这一期视频世界上最适合养家的国家，移民必看。第19，如果你还在担心来了澳洲生了重病或者得了绝症该怎么办，那么请你一定要看这一期中国几十万的癌症药，澳洲为什么白菜价。第20，如果你还在担心来了澳洲买不起房，那么去看这2个介绍澳洲破失房屋的视频，也许会给你惊喜。21，如果你想了解更多澳洲华人的移民故事，那么可以去看这几个视频。第一个是移民澳洲15年的成都妹子，第二个是她放弃腾讯的工作移民澳洲，曾是赌场的荷官，一年换了6份工作。第三个是他在2007年从广州来到珀斯，轻松移民澳大利亚。第22，如果你也想了解澳洲本地人的生活，那么可以去看这几个视频。第一个是澳洲珀斯人阿润的故事，他和中国的10年情节，澳洲和中国的文化差异。第二个是澳洲珀斯市长的故事，他是北大毕业，中文满级。第二个是澳洲市长约我吃火锅，谈谈他如何看待中澳关系。23，到了这个时候，如果你已经想要移民澳大利亚了，但不知道自己是否符合要求，那么可以去看我发布的各种澳洲工作及移民签证的详细介绍。国内的今日头条有专栏，但是需要购买，也不贵，只要几十块钱。国外的油管上是有些免费的视频。好，有问题可以给我留言。如果喜欢我的视频，希望大家能帮我点个赞、分享和转发视频，非常感谢。我们下次再见，拜拜。